灵的带我走，欢迎李佳带来的带我走。每次我总一个人走，交叉路口自己生活，这次你却说带我走，某个角落就你和我，像突然抓紧花的迷惑，像天空遮面雨的汹涌，在你的身后计算的步伐，每个背影每个场景都有发过的梦，分数我们先来看看左翼峰的分数是40、70、89分呢。我们来看看今天李佳的分数是40、70、83分。薛仲明老师，卓一峰不出我所料，你的确唱得很好，这样子。啊，这个歌其实的那个力量跟态度都有做到。李佳，其实我觉得你有很大的勇气，选了一个非常非常难唱的歌曲。这首歌其实不是那么好唱哦，所以你那种。第一拍进来的那个落差性你就没有做到了，所以那情绪就会变得往下掉了很多。好，其实你唱歌应该要找到一些灵魂跟情绪，好不好？加油加油。谢谢。加油咯。那你好好想一下你的黄金60秒的歌曲好吗？好，今天要谢谢卓一峰，谢谢谢谢。那来，李佳请到暂时淘汰区。我要陪你们了。讲大家说点话嘛，拜托，这边人越来越少了，说点话。真的。目前暂时淘汰区有3位，对不对？他们每一个人都要争取他们的黄金60秒，拿回自己的舞台。在这里只剩下这2位，但是目前来踢馆的这2位，比你刚刚看到的都还要强。他好厉害哦！他上一次来，他还重感冒，还发烧，喉咙发炎，他还拿下高分呢。江孝君，江大哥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，好，啊，用那一只手，好，哎，不要乱摸，哎哎哎哎，对，哎谁嘿，啊，不是，好，抽2个签。这样不是在哪里？哎，在哪？有2个，一直找不到，另外一个呢？哎嘿嘿，对对，就这2个，你要选哪一个？你猜猜看嘛。哎呦！哎呦！金曲舞台最残酷的命运对决即将展。